们的第一点。首先我要跟各位讲一下游戏规则是什么。各位有玩过支援前线吗？有，有玩过对不对？所以等一下我们就要来收集哈。现在没玩过哎，要不要教大家玩一下？好 ，OK。所以我要跟各位讲一下，我们等一下会出题目，要大家收集物品。好，那我第一名拿过来的人就有六分积点，6分。那最后一名拿过来的就是1分积点。那第二名几分？5分。第三名4分，以此类推。那我就来累积分数，累积分数到最后，我们就可以领我们的现场最丰富的一个奖品哦。好，那我来介绍一下奖品。如果选到这些奖品的人，就仔细听哦。那我们打开我们的奖品。这边的奖品有六种，大家只要第一名就先选，第二名依序这样选。那我们里面有12瓶啤酒，然后牛肉，你还有牛肉串，然后还有这个鸡排，美味的鸡排，那鱿鱼，跟我们的青鱼，一尾青鱼，最后这个，最后还有一个最大奖就是十颗豆丸，这不重，这不叫重，乱去偷点肉，那我们每一组再派两个代表出来听听，然后我们再回到各组去寻找有这个东西的人。我们先每一组先派两名壮丁出来，好不好？我要每一组先派两名壮丁，受丁也可以啊，受丁也可以。所以啊，现在很多家庭他们倾向于买这种商业用，他们就会慢慢把价格压低。各位还记得这里是哪一个组别吗？我们照顺序啊，第一组在我这边。第六个，因为我这种人，你不要跑，快走。他为什么要跑？因为他会强迫你。第三组是谁？我从那边拿到一只牛肉。第三组在哪里？走路那边走嘛。好，第四组。看电视。他再进阶一点，有威亚。第四组吗？哪一组？虚拟世界。杨明，会配合那个风哦。第五组是谁？他现在自然风，对不对？好，第六组，你们两个太猛了。他其实那个都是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去找朋友们。真的啊，个人发展成这样子的。到前面来，我背景。请各位回去。我要做这个效果。他要干嘛？苹果那边吗？10年的人际关系就靠现在。不要买动车圈吗？都是我的吗？对啊，还有那个好了，那个要不要便宜啊？他们用钙质块去补偿，那边出来挖几千块。小心健身。你在后面哦，一堆人在后面挖宝哦。要什么颜色？我变长，要颜色。变色板路底下踩，慢慢等于擦擦。队长，队长妹，你找什么？可以去找什么？啊，你有吃无？有啊。哦，谢谢。主播吗？嗯。然后。
我去问我们。啊，可以可以，把它丢掉，然后再回来丢了。是你要这样？不行。